同学们大家好，我是孙世平老师。前段时间我们已经学习了算法与程序设计的新课内容，从本节课开始，我们将进入第八单元算法综合实践的学习。本单元分为三课，第一课算法基础知识复习，第二课算法基本结构复习，第三课算法实例与算法验证。下面就让我们开始本单元的学习吧。第一课，算法基础知识复习。本课将复习回顾两个方面的内容，一是算法与算法描述，二是数据类型及表达式。算法与算法描述复习的主要内容有：算法及其特点，算法描述方法及其特点，常用流程图符号。数据类型及表达式复习的主要内容有：数据的基本类型、常量与变量、数组及数组变量、常用函数、运算符与表达式。复习回顾一：算法与算法描述。在新课学习时，我们知道了算法是指解决问题的具体方法和步骤。我们也学习了算法有三种描述方法，分别是自然语言描述、流程图描述、伪代码或直接用计算机程序设计语言描述。流程图常用符号有开始结束符、输入输出框、处理框、判断框、流程线。开始结束符表示算法的开始或结束，输入输出框表示数据的输入或计算结果的输出，处理框中标明要处理的内容，判断框中标明判断条件，并在框外标明判断后的两种结果的流向，流程线指出流程控制的方向。同学们，生活中的算法无处不在。下面，我们将用已学的知识来分析生活中的实际问题。现在有某一家庭2020年3月份水费账单，该家庭累计用水量处于第一阶梯，污水处理用水量按供水用水量的 90% 计算。请同学们仔细观察这张水费账单，说一说在当前计费标准下，账单中计算本期金额的算法步骤。老师，我发现本期金额是由供水费和污水处理费组成的。供水费是每期的用水量乘以用水单价，污水处理费是每期的用水量乘以系数 0.9 乘以污水处理单价，最终两者相加就等于本期金额。其中输入的数据是用水量，输出的数据是本期金额。老师，在分析了这张水费账单之后，我认为本期金额计算的算法步骤是：步骤一，输入本次用水量；步骤二，计算供水费和污水处理费；步骤三，计算本期金额；步骤四，输出本期金额。老师，我是用自然语言来描述的。小雅同学回答得非常好。那么我们能否用流程图来描述这个算法呢？老师，根据小雅同学的分析，我把供水费、污水处理费本期金额的计算公式列在了流程图中。该流程图采用顺序结构，包含了开始、结束框、输入、输出框以及处理框。小达同学的流程图画得既正确又规范。那么请同学们再想一想，如何用 VB 程序设计语言来描述呢？
老师，我根据小达同学的顺序结构流程图写好了 VB 程序代码，程序中用到了 impact box 函数和 while 函数。小月同学的程序编写得很正确。在对水费账单本期金额计算的算法描述中，我们使用了自然语言、流程图、VB 程序设计语言三种描述方法。在这三种描述方法中，自然语言容易表示和理解，但存在二异性。有些自然语言描述的算法，计算机无法执行。流程图直观易懂，不会产生歧义，主要用于关键算法思维的描述。程序设计语言叙述准确，无二异性，结构性强。在新课学习时，我们知道了算法有五个特点，分别是有穷性、确定性、可行性、有零个或多个输入、有一个或多个输出。老师，我设计了两个算法的流程图，我觉得看起来还不错，但是在实际执行它们的时候却遇到了问题，能否请老师帮我看看为什么它们无法正常执行呢？算法在实际执行过程中可能会发生各种状况。小雅同学，你能帮小达同学找一找问题吗？老师，同一流程图虽然有输出步骤，但是这个输出步骤存在于分支结构的 yes 分支中。当判断条件不成立时，算法执行 no 分支就会导致没有输出，不符合算法有一个或多个输出的特征。图二流程图中既有输入也有输出，但是 AB 两个变量的值都是用户输入的。当用户输入变量B 的值为零时，会导致处理框中的表达式除数为零，不符合算法的可行性特征。小雅同学很善于观察和思考，她的分析是正确的。复习回顾二，数据类型及表达式。在新课学习时，我们了解了VB常用的基本数据类型有整型、长整型、单精度型实数、双精度型实数以及字符串型、逻辑型。老师从水费账单中选择了部分数据，请同学们想一想，对于这些数据，它们分别应该属于哪种数据类型呢？老师，在分析了账单中的这些数据后，我认为供水费金额、污水处理费金额、本期金额属于单精度实数或双精度实数。老师，我认为抄表地址属于字符串型，抄表状态属于逻辑型。两位同学回答的都很好，不同的数据类型规定的数据表现形式和取值范围是不相同的。在常量学习中，我们知道了常量是指程序运行过程中其值始终保持不变的量，根据其数据类型可以分为数字型常量、字符串型常量、逻辑型常量等。而变量是指程序运行过程中其值可以发生变化的量，它可以用来存放程序的输入数据、中间计算的过程值以及最后的输出结果。请同学们再次观察水费账单，想一想，在编写程序时，账单中哪些数据可以设为变量。老师，我在编写程序时把用水量设为变量用 T 表示，把供水费设为变量用 GF 表示，把污水处理费设为变量用 WF 表示，把本期金额设为变量用 Y 表示。小月同学考虑的很全面。请同学们思考一下，如果现在我们要存放多张水费账单的用水量，用变量 T 可以吗？
老师，用一个变量是不能同时存放多张水费账单的用水量。考虑到这些水费账单的用水量的数据类型相同，所以可以用数组变量来存放这些水费账单的用水量。小雅同学非常善于思考，我们可以把具有相同数据类型的批量数据存放在数组变量中。我们知道第一就是数组名，第一、第二一直到第六，这些组成数组的各个变量称为数组元素，其中第一、第二、第三等称为数组元素名。在数组元素名中的一、二、三、四等是数组元素的下标，在数组元素中存放的这些数据27、41等称为数组元素子。数组变量的定义和一般变量的定义类似，在 VB 中我们采用 dim 语句来定义数组变量。请同学们想一想，运行以下 VB 程序后的结果是什么？老师，当变量 i 为1时，数组元素 A1 的值是11；当变量 i 为20，数组元素 A2 的值是10；当变量 i 为30，数组元素 A3 的值是9；当变量 i 为40，数组元素 A4 的值是8；变量 i 为50，退出循环。因此，数组元素 AI-3 也就是数组元素 A2 该数组元素的值是10，所以运行该 VB 程序的结果是10。很好，感谢小月同学的分析。我们可以通过循环语句改变数组元素的下标，进而对数组元素进行赋值，这也是数组变量的特点。在新课学习时，我们学习了算术运算符、关系运算符和逻辑运算符，也知道了它们的优先级是算术运算最高，关系运算次之，逻辑运算最低。VB 中的算术运算符按照优先级由高到低分别是乘幂、取负、乘法和除法、整除、求余数、加法和减法。VB 中的关系运算符的优先级是一样的。VB 中的逻辑运算符按照优先级由高到低分别是逻辑非、逻辑与、逻辑或。我们也学习了三个 VB 内置函数，分别是绝对值函数、算术平方根函数、取整函数，了解了它们的含义及用法。我们也知道，如果把常量与变量、数组变量、函数等按一定的规则用运算符连接起来，就构成了表达式。表达式可以是算术表达式、关系表达式、逻辑表达式。下面我们来分析一下上述概念的应用实例。有一班级学生无爱人，如果进行分组学习，三人一组，最后余一人；五人一组，最后余两人；七人一组，最后余四人。请同学们写出同时满足上述所有条件的 VB 表达式。老师，三人一组，余一人；五人一组，余两人；七人一组，余四人。可以分别使用求余运算，考虑到这三种情况要同时满足，所以要使用逻辑与运算。小达同学非常善于思考，请同学们在写 VB 表达式的过程中要认真仔细分析条件，理清条件之间的关系，根据 VB 表达式的规范写出正确的 VB 表达式。现在有一个 VB 表达式，请同学们来分析一下它的值。
老师，根据优先级别，先执行色数运算，然后执行关系运算，最后执行逻辑运算。结果是 true。回答正确。在这个表达式的执行过程中，同学们要注意，字符串比较是从左到右，每个字符依次比较大小，同时要注意求余整除的优先级别。最后我们来小结一下这堂课复习的内容。今天我们主要回顾了算法与算法的描述、数据类型及表达式两方面的内容，希望同学们能在课后运用所学知识解决实际问题。通过今天的复习，相信同学们一定对算法与算法的描述、数据类型及表达式又有了更深入的理解。希望同学们课后再进行进一步的复习和巩固。今天的授课到此结束，同学们，我们下节课再见。